在网贷圈里，我相信大家对拍拍贷一定不陌生，甚至有可能深陷其中。复杂的手续费，贷过拍拍贷的朋友都知道，拍拍贷不会给我们讲手续费，或者很模糊的概括过去，只给我们讲利息和每个月还多少，让我们觉得其实还挺合理。但是它手续费大约都有本金的10%，比如你贷8100，其实到账只有7200左右。拍拍贷的利息，拍拍贷年利率在 10% 到 23% 之间，如果你是贷款的话觉得很可以接受，但是你再加上那些杂乱的手续费的话，其实超过了法定年利率，这样看它就是高利贷一样，不过就是正规点。一无所知的拍拍贷客服给客服打电话去了解手续费的事情，他回复我最多的就是请看官网，而且官网你如果不刻意去找是很难发现的。积极的暴力催收，当你逾期不到一个月，你就会收到暴力催收，该用的手段都会用上，而且你逾期后的利息也是很难去沟通的，对自己的信用也是不好的。所以远离拍拍贷，且行且珍惜。我们的口号是坚决不还款，还款是孙子。我们的宗旨是为正义而战，提倡禁止暴力催收。我宣誓，我们将学法、知法、守法、护法，将一切力量反暴力催收，坚决不还款，抵制一切劝收还款。如果您在网贷中还遇到哪些您认为不合法理的事情，请留言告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